我跟你说过的话，你有在听吗？你吼我？你刚才在吼我吗？其实我做错了事情，你怎么能吼我呢？怎么能吼我呢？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面子？好好想想你自己的问题。好好想想你自己的问题。这不是我，这根本就不是我。搞错了，再来。你说起他的缺点，都是眼里带笑，眉梢带喜的。你怎么这么记仇？你就不怕我不会唱？兰溪公子，什么事情都瞒住你啊？